第十一节，法王说是我从那个24岁，根本上是这个圣事里边，就是法王下来的时候是24岁还是25岁，就是这个。法王说现在已经到了67岁，应该是2000年的时候，就是当时法王讲话，法王啊，就这个事儿。我已经40年没有见过，就是这个我的上师了。那所以一方面呢，我觉得有点难过。像我们在座的很多人也是，可能现在接近这个19年了，就是没有见过我们那个上师如意宝啊。就是当时我们想说啊，40年就是太那个了，但是另一方面呢，我也没有就是那么难过。原因是什么呢？方方说每个月当中，我会在这个梦里面呢，梦到这个6、7次。透过如意宝和梦幻仁波切啊，就6、7次，每个月6、7次啊，就是所以法王，我们有些人都是可能好几年当中一次都没有梦过上师，就是那这说明呢，就是可能跟上师经常祈祷的不隔啊。我都是平时就是梦里面去比较多，但是不知道就是最近好长时间都是没有梦到上师，可能自己的业力深重呢，还是什么原因不知道。虽然不能再看以前的这种庄严身体，但是呢，我觉得就是这依然是我不离架次这个之光的一种标准。梦里面见到的话，虽然可能没有像以前的色色那么庄严，但是梦里呢，就是也是见到这些上师的话呢，就是说明是还是就是上师不断的加持啊。就是有时候是可能上师开心呢，有时候上师不开心呢。我自己觉得是这样梦到上师，我算是这个很好的，就是相当这儿我又难过呢。就是又高兴，就是难过的话呢，就是离开上师这么久；高兴的呢，就是上师经常都是没有离开我。方王说我在这个快乐歌里面呢，就是回想当年在这个市区降马进出，居得上师慈爱呵护，所有的金刚道友研究教理的这种情景呢，现在也让我就是无比的这个快乐。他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方王当时在快乐歌是一个寄送，就是但这个是好像当时长汉文的方式来，就是大概的意思这样的。他说当时这个他20几岁吧，就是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在江马进出啊，就是居德上师呢，就是对他特别的慈护，然后金刚道友们呢，就是一起探讨这个就是这种教理的道理。其实这个时候是应该让这个无比的快乐。我都有时候像我们这个这边就是讲考啊，就是这样的时候，有一天的话呢，就是不会有这样的机会。那个时候你们可能很多道友呢，就是比较羡慕，就是那种场景吧，就是因为无忧无虑的，就是然后就跟长寿一样的跟道友们一起就是探讨一些法义啊。最后的话呢，就是就是现在的话呢，就是可能连法友们呢，就是也就是各自散立，就是然后所有的这个场景的话呢，就是事过境迁，就是那个时候其实我们现在都是有当年那个法王这个，因为那个时候都是没有现在那么条件，路也没有，电也没有，就是念买一包那个冠冕的话呢，要到色道去住路，就是所以说那个时候生活上是非常非常艰难，就是80年代的时候，90年初。但是我们那个时候的就是包括在外面听法的时候呢，都是在就地而坐，就是没有什么垫子，就是嘎多堪布的那个院子里面有几个那个牛皮垫子，哇，大家都很羡慕，就是呵呵。那其他的话呢，就是我们那个所有的包括这个上师讲法的时候也是就地而坐，下面这个听法的时候也是这样的，除了法王如意宝讲法的那个小经堂以外，其他都没有任何地方。但现在想起来，就是确实是很多都是特别有价值的一种会议，就是所以说法王也是当时像是他有时候就是想起来就是这样的，但看起来就是他说是这是很快乐的，但这实际上呢是一种悲伤，就是可能这是一种悲伤的表情吧，就是说是快乐的，但实际上想起当年的那种这个情景，就是有点悲伤的意思。因此我对你们讲，一定要记在心里，快乐的时候一起笑，痛苦的时候一起哭的这个亲爱的兄弟姐妹不要太伤心，就是因为这个时候是我们学院就是开始第一次大的这个争论，很多可能金刚道友的话呢，就是可能就要离开啊，就是学院当时是处于一种可能马上要离开上师啊，马上离开道友啊，就是很多是这样的。所以方方说是我们这个笑的时候一起，哭的时候一起，你们不要这个伤心。虽然我们
此次呢就是遭受了狂风般的疾病饥荒战乱等诸事灾难，就是他这个是有隐藏意思的，就是其实当时是采访子啊亲人啊凡是这个有各种各样的吧，就是但是当时直接这样说的话那就是有一点不是很方便，就是因为马上要什么采访子啊99年的时候还是比较麻烦的，就是当时是每天都是有这个就是这个山沟里面就是还是有很多的这种麻烦的事，就是所以说方方说就是我们可能会去讲这个逆开的，就是像狂放一般的，就是他这里疾病饥荒战乱的话那实际上是有隐藏意义的，就是这样的，就是现在可能还是比较麻烦的这样的注射的灾难，但如果没有业绩点的，但如果你们没有生血见的没有业绩点的没有肺帮因果没有幻术啊，就是这样的话呢那么后世会往生极乐世界，这一点大家应该记住，就是方方当时觉得可能你看的有些道友的是不一定能那个能再次这个回来见面嘛，因为当时你看的这些道友的话确实后来就是发往原籍之前的话那就是有些是已经没有这个回程就是没有回程，就是所以他的如果这一辈子没有见到的话那就是就以后可以我们有机会就是在往生极乐世界可以见面的意思。总之三数这个快乐个基本都是我的正我的孝行，如果说是我的专辑呢大概也没有什么不可以的，这个五台山做的以前发往年轻的时候做的有三个快乐个啊，就这一翻译一下也可以，就是法王还是很重视，这也是我对你们的终极教言，因此呢就是作为跟随父亲教步的儿子请你们按照在三书歌里面所讲的去做。在下面讲一个架子之根源是上师，就这样就可能讲完了这部徐部里面说是观想十万本尊不如他来念声声此送千万亿修筑不如一子气势胜啊，就是念十万本尊呢不如一擦来念一下，就是观想一下上师的这个功德的念这个十万的这种咒语啊，什么金刚萨埵十万观音行住十万，就是不如的话那就是一次性祈祷上师即灭本尊什么你今日我在你眼康三见或者对吉神乐音啦金灭本尊长拉斯啦公爵多半婆婆的熏鸡咯，就是念了1000万遍心咒了，就是呢比还要这个功德大，就是确实这个从功德方面就是这样的，比如说你们一届一届的祈祷这个三世诸佛不如呢就仅仅一次祈祷上师的功德的而且你们观修三世诸佛本尊的数字呢就是就10万身贴，那不如呢就是仅仅一年上师的这个福德大其实法王都是这个脱口而出就这些校正就是然后呢就是下面进行解释的，所以我们也知道是确实上师瑜伽的这个重要性，大家每天都是应该不要忘那个就是祈祷就是念几遍呢、然后呢就是就经常观想一下就是上师瑜伽，就是我们前面不是每天那个在那个课前都是有吧，就是课前最后都是上师融入自己的心，心和上师呢就是无二无别，就是最后安坐一会儿，我们有课的时候呢每天都在修，其实这个是非常大的功德，就这个大家也应该知道祈祷上师是积累一切资粮的根本，因为这个原因呢所有的经典续部当中惯发的赞叹上师，就这个我们现在正在学如意宝僧一直善知识还是大家很有共鸣的，尤其是四十五世颂当中关于最初如何以观察上师，中间如何一直上师，最后的话呢就是如何这个修习上师的意性，以及呢就是如何一直上师的功德等等都有详细的讲解，在这个藏地的话呢就你莫把的大圆满而言一切价值系底的根源就是上师，不需要再有一个前途道长啊增上精解的一个书生窍诀，其实经常祈祷上师经常去上师瑜伽的话那不需要在这个出什么魔藏啊，就是那天我们
师们就是在开会的时候也说说，今天也要念个经，明天也要念个经。其实好好祈祷上师的话呢，魔障也是可以迁除的，自己的境界呢，就是也会越来越有进步的。祈祷上师是一切的这种根本。如果你明白具代上师是终极的一切归依处的这样的道理的话呢，那然后呢就是全心全意的祈祷，那么就是所有的魔障呢就是一次而迁除，所有的境界呢就是一次而增上。啊，就这些都是上师如果在的话呢，就是也是除了这个以外就没办法。所以我们这次讲部分的时候呢，你们自己也是心里就是观想啊，就是我在翻译，就是上师呢正在跟你讲，就是那这样的话，其实意思是应该是这个意思，意思是一样的。如果上师真的在的话呢，就是除了语言以外呢，就是身体呢没办法，就是这个利益大家，最多是摸个地呢，就是这样的。但是上师，我们很多人就是一直。善知识的话呢，每天都是听上师的这种教言，就是这就是一直善知识啊。就除此之外呢，不可能我们每天都是上师复制上师，除了出去的时候个别的时候以外，基本上是没有这样的。然后我们也就照不到上师的心在那里，但是我们就听那个上师的教言的话，那这就是一直善知识。所以我们这次如意宝藏论里面也是讲一直善知识，但我们也想到，就是我们有些人确实是可能没有见过这个上师如意。但没有见过也不要紧的，现在是有他的这个就非常这个栩栩如生的这么一个教言啊，就是你们自己也是啊，我见到这个上师和没有什么差别的话呢，眼睛见和心里见就是就没有什么，眼睛见不一定很重要的，因为眼睛是就是也通过这个就是眼根，然后呢就是进入阿赖耶，而心里见的话呢对他有参生信心，而且这里面的道理我们就是一直去做的话呢也是很好的。去年好像什么时候好像上市那个纪念发挥的时候，这个部分呢我让他们尽量能不能发到，就是大家都想一想法王如意宝如果在的话呢给大家怎么说的，就这个很重要的。就是所以我们以前也是在一直上市这么多年，但天天听这些法以外呢，我们也没有得到什么啊，就没有分到什么，就这是上市的这个语言当中得到改变的话呢，这就是我们的这个求法的目的，一直上市的目的。所以大家也应该多看一下，就是这些书的话也许对你们还是有很大的帮助，就是有这个经传的这种价值。啊，这一章就讲完了，好吧。你看这个魔障迁除，境界增上，好像如意宝藏论当中也是刚才基本上是意思是一样的，自量圆满，从恶趣当中救护出来。所以今天还是天气是比较好的啦，就是虽然疫情就是说是比较严重，但是祈祷上师的话呢，很多都会这个转为盗用的。所以我们的一同学如何你同美你不在那发觉下结果能及软弄出发这个做能做完